你收看的频道是牛奶大师师师师台。Hello， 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师。好，我们要继续游玩沉睡森林仙境迷城。好，那之前上一集我们打了经验副本，然后没有打完，这次又打完了。波文那次先打完了啦。哦，变强，变强是干嘛的？这是新的东西，每一天一次经验本，成长快速又快乐，这就是你的成长，继续努力吧。等一下，等一下哦。好，练强，装备哦，装备经验打死。标条件三件装备经验到19级以上。OK， 我们24的人再去升。然后还有个支线是什么？击杀魔狼先锋。地图，小地图应该都可以打小怪了吧？哇，这个西居图还不错，这个胸，这个腰，这个战士奖励。哦，今天我在录这场游戏，录这一集之后已经是150晚上了，终于放假了，开心。一个礼拜是，怎么了？一个礼拜就过了，终于。每次上班最期待就是150下班，真是用。其实我不知道生活学堂在干嘛的，哇，糟糕！魔狼先锋杀无助人，劳动成你必须除恶后快。下一句没看到。哎呀，今天超冷的，这两天开始变很冷了，各位注意保暖啊。有点累。很多人哦，刚刚打进去。不过玩这款游戏好就是我不用去点什么我要去哪里啊，然后我打什么怪要去哪里打，这一点还倒不错。因为我很讨厌就是打什么怪还要找啊，找了半天，真的很麻烦。很多人都在打。剑士还蛮帅的，算了，剑士的招式好像蛮好看的，不过招式就是这样嘛，你可能看习惯就是会觉得很无趣。你表现的不错，绿叶之蛙游泳突破都十位魔物独独一战。这个是钢钱蟹王。这个是副本吗？没错，对，副本。我玩这款游戏就是我可以边录边滑手机，完全不用动。除非要那个遇到副本是很难打的，需要手动。最近的，我看最近的手游开始越做越好了。在手机盛行的时候的那几年，也不是最开始手机流行的时候，手游出很多嘛。其实有些手游就是小品的手游，然后现在很多都是有剧情的啊，然后有戏剧图啊，然后就很像以前的线上游戏啊，然后搬到手机游戏上面。现在蛮多，最近这几年好像出现蛮多这类的
手游，就耐玩性比较高。但以前手游，之前我练习的那些手游就是小品游戏啊。像我记得印象最深刻就是那个切西瓜、切水果，其实那个实在是我觉得蛮好玩的，就是打发时间超好玩。我记得我是大学的时候，大三还大四的时候，然后同学有 iPhone， 然后那时候在切西瓜，我觉得还不错，蛮新鲜的那时候。然后上课都跟他借来玩，都没在上课。OK。果牙项链，还有吗？这个也中吗？哎，你要看一下啊，这是24等的，不过好像没有比我像中的好，那就卖掉吧。啊，这到底是干嘛？其实我不知道。兑换什么？哦，看报哦，报警。就是乱换，我不会换，真的换。你的表现不错，汹涌之潮的力量已经得到镇压。我坐骑，哎，可是我到底怎么坐啊？我还是不会坐啊！我都已经24等了，我到底怎么坐？你们可以教我吗？天哪，各位，我跟智障一样，到底怎么坐啊？因为我真的找好久啊。系统不可能是系统啊，好友不可能啊，我边缘人呢？宠物，我觉得应该宠物里面是我把它吃掉了吗？不可能啊，我那么笨吗？欸，有可能哦，这是什么？精液骨髓。羊葵，我在哪里？我真的觉得我卖掉了，可是没道理啊。变强，变强是重新那个福利，啊，算了。对啊，不可能啊！到底我的宠物呢？我的宠物呢？这边不能骑啊！等一下，这不行啊，这不行。不行啊，我觉得这是我不想把它吃掉还是怎么样。好，我们终于可以带新篇章了。耶利亚，真是太感谢你了，如果不是你，我真不知道该怎么能救出弟弟。哦，这是上次那个弟弟碰到石碑然后被吸进去，进去到这些石壁装吧。有这些石壁装，你就可以找我的好姐妹安吉拉、安吉拉娜买漂亮的时装了。我这个弟弟还是没有找到，所以有些贪玩。亨利，还不快过来！谢谢你这位救命恩人。我在旁边，我谢他，好吧？看在姐姐的面子上，我就谢谢他吧。谢谢你救了我，哥哥。亨利，你怎么能这样跟救命恩人说话呢？太不像话了！他既然是我的救命恩人，那么一定很厉害喽。我的超级无敌变汪术，没有啊，逃出亨利的魔法范围。也太远了吧！幸亏你跑得快，不然你可被小亨利变成小狗了。亨利这个孩子常常偷跑到鲜花峡谷来玩，当然因为在外面溜达久了，他认识一些人，学一些魔法的皮毛。我是一位探险者，你可以叫我比利。门特先生，你能帮我一个忙吗？收集史前蟹的钳子。我刚才想说他应该会讲说要帮什么忙，所以我就直接出现任务。二
这集我可能不没办法录太长，我已经想睡了。我今天有点累，我像录影也很晚了。并不是所有人的眼中都只有莉莉，互相说明这是交朋友的一种方式，不是吗？是是是，你说的是。是魔怔的事我已经听说了，你年纪轻轻就有如此作为，真是不得了。久居深海，蓝透人心，我久居鲜花峡谷，自然有所为。魔族正试图切断凯斯城与圣光女神之间的关系。如果人类失去圣光女神的庇佑，那么魔族对人类的威胁就变得更加强大。据我所知，圣女神像就在这个区域，找到他们，也许怎样啊？你又不说。哦，在旁边。询问比利神像一次。雷厉风行，坚定自信，你果然是一个与众不同的人。要说神像这件事，我想最为了解的一定是他们，菲斯特库兹与赖斯特库兹。可惜你无法同时找到两个人问清楚了，所以我先建议你去问那边那个家伙，他叫林斯丁，是两位库兹的洞孔好朋友。可是两个库兹不是原本是同一个人吗？又是你。没错，我有两个库兹都是很要好的朋友，他们身上不坏如同精神病，但是身上隐藏着巨大的秘密。那我就长话短说了，女神像和两个库兹的关联十分密切。女神像计划一直是魔族的机密任务，而十年前摧毁魔族计划的人正是他们的前身。他们的前身名为奈洛，是一位传奇魔剑士，当时骨质前往魔域救人，可惜在魔域中遭到了诅咒，一分为二，成了现在这个样子。现在故事不在场，我有必要替他们严格的要求你。要求什么啊？点击小头像，打开功能列表，打开宠物界面，选择宠物，切换身心页面，开始身心，身心成功。宠物身心达到一定程度时，可以转身为更高级的宠物哦。这个是五星的，对了。OK，OK。I got it。然后，对，我们要充装备哈，差点忘记了。星星转身先转一下。可以切换了。我第一次才发现，我在挤研磨啦。每次都有金币，都跟卤肉哦。这个可以穿吗？这个没有比较强，这是24的。哦，因为紫装嘛。OK， 好，慢一慢掉。出救，这个人要出救。应该没有显示 up， 应该都是不好的。这个是，然后出救。看装备多快，没了。那光光，这金叶石我真的不知道怎么用终极材料，初级材料。那合集终极啊，全部合成啊。OK， 然后这是什么？是防御宝石，3000。来自神秘魔位3级防御宝石，相信后提升一些防御，4颗可合成1颗4级宝石。可是我现在没有4级，3000可以相信什么？哦，33级。然后还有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要重新瑕疵。哦，是慢慢叠上去的。OK。那你现在装备可以升级装备了吗？前往经验，反正经验就好了。啊，初级不够啊！我干嘛经验掉了？啊，好，没关系，你们先打副本再说。宠物提升，宠物冲新平均打大率星以上可达标，三星以上。然后下一只，怎么换？怎么换？上它可以吗？白色三星白。然后我不能直接那边选宠物，这只，身心。
这个应该完成了。最强。行行。不是你，中心平均达到绿色三星以上。平均达到绿色三星以上可达标，当前平均白色三星，加哦，什么意思啊？哦，就是，帮我看一下啊。会再叠上去哦。原来如此，原来如此，我懂了。所以它是第一次是白色，第二次是绿色，第三次该不会紫色吧？慢点啊！要变强看一下，当前平均绿色两星，还有一个没有，这一只有了。达标？我又达标可以干嘛？我也不知道。不，你不必谢我，请我们，让我们继续刚才的话题吧。如果你知道了魔剑士奈洛当年从魔域救回了谁，也许就能猜到一些端倪。奈洛救回的是一个特殊的小女孩，但是现在她应该长得很美丽的女子了吧？这个女孩正是奥罗拉，你认识吗？奥罗拉不是之前那个吗？为什么要战斗？奥罗拉就是之前在酒店第一次，应该是游泳游戏酒店旁边的那一位技师，食人花族。不安的四叶花，技师好像是被我补血的，就是他的技能是补血的，其他两个是攻击的。然后技师应该是普通攻击是，攻击对方，对，然后招式是补血。然后他刚刚有补血，你有看到吗？然后现在在后面放法术吧，大概就是在攻击了。我目前我最强的就是他啦，跟树先知吧。不过他们招式没有打很痛。因为毕竟宠物我也没有练，不想是正常的。没音乐了，为什么是没音乐啊？我记得以前在玩那个 RO 的那弓，那什么猎人嘛，猎人是要买弓箭的，我觉得买弓箭超麻烦的。虽然猎人很强，然后也蛮强的。十种花族，这个比较弱一点，二十五点。打好慢哦。我都没在练，因为不知道怎么装备。我现在都乱按。我就觉得，等级低真的练装备其实没什么用，有点浪费。我觉得啦，不过先用当然是，你搞不好你可能拿二十级的装，也就是紫色的装备，你升级就应该蛮有用。因为后面比如说。二三四三十等以上的装备，你可能就不好打了。你可能打到可能是绿星的，而不是紫星的。但是二十几等的装备，你可能会拿到比较容易拿到紫色的装备，我猜的啦。这个其实也帅，黄金戒指。
色接触，紫色接触器我不知道是干嘛的，我看一下。辐射接触器，成装材料。哦 ，OK OK。好。与奥卢拉交谈，魔女之语。好了，我们跟奥卢拉交谈完，就可以差解决差不多了。对，就这样。圣女祭司奥卢拉。没错，是这样的。十年前，我还是个塞拉王国的小公主。那时，塞拉国经历了毁灭性的灾难，魔族异兽对整个王国进行了疯狂屠杀。无剑士奈洛叔叔是父王的好朋友，所以他保护我来到凯斯城。然而，没有人会想到魔族的卧底将我抓入了魔域。幸亏奈洛叔叔及时赶到，否则说起来我已经好些年没再见过他了，因为他变成了枯枝啊。家族有家人陪伴，冒险从不再孤单。就念说我边缘的。点击小头像，打开功能列，打开阵营界面。然后嘞？哦，所以是呢。场上赖群缺热血想聊的玩家可以一起玩了。麦拉伦，老子有钱。好，我们选第一个了。第一个可以加吗？剩三八个。联系查看申请加入。安安，安安，希望可加。希望可以加入陆家族。我是个可怜的边缘人。OK， 发送。抱歉，暂时无法回复你讯息。好了，没关系，我先回复给你。申请加入。OK， 好了，我下一集希望可以成功加入啦。人很难进入魔域，除非借助某些特殊的力量。即便是魔剑师奈洛，也没有随意进入魔域的能力。那个时候，奈洛叔叔是靠着杰克船长的幽灵船。才进入魔域，神鬼奇航啊！好啦，这集到这边结束喽。OK， 好，希望我们频道欢迎到频道订阅，欢迎到我粉丝按着赞，追踪最新消息，谢谢大家，记得收看喽，谢谢，拜拜。